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小伙被困实验基地改造身体的故事。信号。故事开始，男主小马是麻省理工大学的一位天才黑客，屡次被一个陌生黑客挑衅，于是他找到黑客的 IP 地址，带着好友和女友驾车赶到内华达州，想教训一下这位黑客。他们来到 IP 地址的地点，却发现屋内空无一人。他们在地下室找到积灰已久的服务器，就在这时，地面上的女友突然尖叫起来，可当他们跑到地面时，却又找不到她的身影。正当二人迟疑时，他们看到女友被一股神秘力量抛在空中，小马随后就昏了过去。后来，小马在病床上醒来，他的双腿已经完全失去知觉，只能乘坐轮椅行动。医务人员将小马带到一位博士面前，他发现博士穿着厚重的隔离服。博士解释说，小马极有可能遭到外星感染。他们向小马展示了三人寻找黑客时的录像。小马看到远处的丛林中隐藏着一张外星人的脸。在接下来的几天，博士不停对小马进行问答测试，而小马在来往的途中渐渐记下了楼层的布局，又通过饼干碎屑记录了密码锁上曾被按过的位置，计算出正确的密码。但小马百密一疏，在逃脱过程中忘记了双腿还无法站立，根本触碰不到密码锁。他在被工作人员发现后又回到了基地，等他再次醒来，小马发现自己和女友被分在一个客房，女友随后就被工作人员强行弄晕。小马见状情绪十分激动，在挣扎过程中摔在地上，他惊恐地发现自己的双腿竟然被改造成机械腿。小马对博士的行为感到愤怒，踹开大门想带着女友离开。医护人员虽然发现小马逃脱，却不敢上前阻拦，小马因此顺利带着女友坐上电梯。博士赶来劝说小马留下，但他执意要走，谁也无法阻拦。小马和女友在逃出来后，遇到一位神经兮兮却很善良的老人，老人家开顺风车将二人送到了加油站。小马发现那里的电话已经无法使用，而自己和女友也被政府通缉。这时，一个卡车司机将小马的女友强行拖上车离开。小马见状奋力逃跑，靠那两条机械腿竟然追上了卡车。当司机想甩下小马时，却被小马的女友拿枪威胁。司机最后被二人抛弃在了路边，二人开着抢来的车一路行驶，却发现前面的路被峡谷截断。二人调转方向后，发现路的尽头还是会被峡谷挡住去路。二人似乎被永远困在了这个空间里。他们下车进入了一家废弃的游客中心，在这里遇到了失踪的好友。好友表示自己的双手同样被改造成机械臂，他是在昏迷中被好心人救出了基地。好友分析了两人机械四肢上的代码23541，加起来正好是51。他们猜测自己都是51区的试验品，而51区是美国内华达州的军事基地，而这一神秘基地有很多关于外星实验的传说。小马决定逃离这里，向还不知情的公众透露这一切。好友表示这里只有一条通向外界的道路。第二天，他们三人驾驶的那条公路来到最终关卡，但关卡在检测时发现了他们的身份，瞬间升起了路障，阻止卡车前进。好友急忙跳下车，想通过电脑解锁路障，但不幸被爆炸波及，身负重伤。好友拼尽全力为卡车打碎了路障，成功牵制了军队，掩护小马离开。可小马驾车行驶不久，就又遭到博士等人的堵截，军队在路面布置了钉刺带，小马驾驶的卡车发生侧翻，两人因车祸昏倒在地。这时一架直升机赶来，趁机带走了女友。小马苏醒后，在和博士对峙时，发现博士的名字打乱顺序后，正是那个黑客的名字，而博士也承认了自己的身份。故事结尾，小马手握女友留下的信物，从腿部迸发出巨大的能量，急速跑过了围堵的路障，谁知他却一头撞在了一个虚拟屏幕上。原来小马一直处在一个虚构的世界，他回头看向公路，发现博士摘下面具，而他的真实面目其实也是机器人。当小马打亮屏幕背后的世界时，发现自己并不在地球上，而是身处一艘飞船中，船上清晰写着一串数字23541。电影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